我上2个月我骑的时候，就一直听到这个链条的哗啦哗啦哗啦响。其实最根本原因是这个平插橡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吴云啊。今天录期视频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说如何换平插橡胶啊。就是为什么要换平插橡胶啊？因为时间长了以后，有时候链条容易松嘛，然后导致呢，这里面这个平插橡胶可能就被磨掉没有。磨掉没有后，它就链条就会刮这个平插，看到没有？因为你看的话，这个已经有这个金属摩擦的痕迹啊，新印子啊。然后前面有一颗，看到没有？把这个掰开，这个链条罩，已经把它抽出来了啊。有必要的话可以把这里面再清洗一下。今天就不想清理了啊。最好是戴个手套，因为这个地方很多地方有机油。然后现在近距离看一下，就是说，这下面就是平插橡胶，看到没？这平插橡胶已经磨没了啊，磨得掉渣渣了，看到没有？也就是长时间没有清理，这就是为什么说你的这个链条会哗啦哗啦响，这个原因啊，主要是这个原因啊。但是还是勤保养链条，把链条这个松紧度稍微调紧一点。这个是进气太大了，看到没有？因为这个链条被拉长了，所以它会上面磨平插就磨得很厉害。现在用一个10号的开口帮手，手都可以搬出来了，很方便。大家看一下这个平插橡胶是这样子的啊。然后这里还有一个螺丝，看到没有？这个螺丝啊，这个螺丝直接用工具插进去就可以了。一个螺丝一个垫片，这个螺丝一个垫片啊，就2个螺丝，是吧？现在看一下这个平插橡胶，已经磨穿了吧，是吧？磨得稀巴烂的。所以说这个平插橡胶了，如果说你链条保养不是很勤快的话，最好是把这个平插橡胶换勤快一点，这样。现在可以看一下这个平插下面，是吧？这个铁都磨成那个光溜光溜的，是吧？已经磨没了哈。这就说把这个换进去啊。如果说觉得麻烦的，就把这个左边割角，把左边这个割角总成把它拆下来，可能就好换一点啊。但是我为了图方便的话，我就不去拆了，因为这几个大螺丝比别难搞啊。但是你不换这个的话，可能就比较吃力，比较麻烦一点。尽量不用拆吧。我感觉应该不拆的话应该可以，因为毕竟橡胶，那个可以随便拉扯啊。已经卡进去了啊，卡进去到前面，往前面套一下。就是前面这个地方一定要插进去，不插进去的话会走位，到时候还是会磨橡胶，磨得厉害啊。已经看到前面橡胶已经卡进去了啊。OK， 然后接下来就是上螺丝。垫片落到这个孔里面去啊，尽量装到位。如果你是开口帮手，因为它活动空间不是很大，所以你要这么转一下，然后再掉个头翻过来，这么转一下，再掉个头这么翻一下。OK， 基本上感觉到受力了啊。链条护罩装进去。链条护罩这个空间不是很大，刚才扯出来也是用马力扯的。如果你之前没拆到过，可能你就会想着去把轮胎拆下来，是吧？那工程量就很大了嘛。现在就是说，用马力慢慢抖进去，看到没有？注意啊，就是说不用拆轮胎，也不用卸链条了啊，因为塑胶嘛，有韧性啊。一坨油了，戴手套，尽量戴手套。然后这里面带橡胶了啊，这个橡胶套这里，里面是垫大的。OK， 搞定了，好。
待会儿就试一下这边。现在可以看得到啊，这下面是平插橡胶是吧？上面链条，链条基本上可以在这个平插橡胶上面滚动了，是吧？这样你这个车就不会噪音就会小很多。我上2个月我骑的时候就一直听到这个平插橡胶，就一直听到这个链条的哗啦哗啦哗啦响。其实最根本原因是这个平插橡胶，就说平插橡胶你换不换真的很重要啊，哪怕你链条长一点都不要紧，但是你这平插橡胶一定不能烂，烂的话就异响特别大啊。但是链条尽量能调的时候有时间调尽量调一下吧，因为调链条的话要把这个后轮轴拧松，然后再把这个调节螺丝拉长一点啊。这平插橡胶是吧？已经换好了啊，所以它这个已经磨了稀巴烂了，是吧？把它丢掉啊。工具大概就是一个10号的。一个10号的套筒啊，然后需要一个10号的开口，如果没有10号的开口，用10号的一个7字头的这个短节杆也可以啊。基本上就这几个工具啊，这拆下来很方便的啊。最后感觉有用、有料、有趣，请持续关注吴云啊。喜欢的小伙伴，请记得一键3连啊，谢谢。